请记得点赞、订阅、转发，谢谢。大家好，承接上次买房的内容，我们这次来说说买房的一些你不太会注意的事项，因为毕竟跟国内不一样嘛，对吧？虽然你花钱找一个验房师也可以帮你出具一个非常详细的一个报告，但毕竟请验房师一次要花600加币啊，那可是3000人民币啊，你觉得心不痛吗？而且就2-3个小时而已啊，所以能帮大家提前省掉3000人民币不好吗？对吧？如果可以自己把某些问题就先看出来，那么讲价的时候你还可以直接砍价。不要等花了钱请了验房师才发现这些问题之后然后再去砍价。那如果对方万一说他不同意呢，那你到底是买还是不买？所以说验房师的钱那你可就已经是付掉了，那你这样就会陷入一个非常尴尬的境地了。所以这就是我自己的血泪史啊，都是跟大家来进行分享，好不好？上次没有说过这边不动产的类型，那我们就来介绍一下。第一个叫 house， 国内呢叫做别墅，这边呢没有那么高大上的说法，就叫做独立屋 duplex， 国内叫做双拼别墅，这里的叫法呢叫做连体屋 townhouse， 或者说是 townhome， 国内叫做是连排别墅，这里基本上也是这么叫的，不是叫连排别墅吧，叫连排屋。最后 condo， 国内呢翻译叫做公寓，对，就是 condo， 不是你想的什么 apartment 呀，也不是 flat 啊，不是这么说，这边说的方法很奇怪，这边有的地方会说 apartment， 但是大部分地方还是说 condo 比较多一点。那我们接下来就是用最具代表性的独立屋 house 来进行一个说明。 house 买完之后呢，也就是你的一个私人产业了，一定要把所有的东西都要问清楚，除了一些很明显的问题，比如说它的一些房子的占地面积，房屋的一个面积，房龄、价格、车库大小这些等等之外呢，还有一些其他比较容易忽略的地方呢，你需要注意一下。首先就是屋顶，新房和次新房一般是不会存在这个问题，但如果房龄超过10年，你可能就需要关心一下了。屋顶特别旧，其实一看呢就可以看得出来。如果屋顶有损坏的话，在验房的时候也会给出相应的那个报告。房子的屋顶材料基本呢是分为4种，最常见的就是沥青瓦，它叫 asphalt shingle， 一般的寿命是在15到20年左右。优点呢自然是便宜，缺点呢就是寿命比较短，不太环保。接下来就是个木头瓦，叫 wood shingle。 木头瓦这个 wood shingle 它主要是用于美式乡村风格的一些房子，它价格会比沥青瓦要贵一些，而且如果防潮防火做得不好呢，还容易引发火灾，然后容易寄生一些植物，所以说其实并不是很推荐。接下来是个砖瓦，叫 concrete tile， 因为它本身材料呢会比较重，也会增加一些建筑的一些结构要求，从而导致建筑成本的一个增长。它好处呢，当然是它使用寿命很长，至少是50年起，它非常有质感，会给房子带来一种很高级的一种感觉。一般呢是西班牙地中海风格的豪宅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屋顶。缺点嘛呢，自然就是很贵，对吧？就像我们之前说的，而且它的承载的这个建筑啊，它也是要有一定的那个承载的质量才行。最后一种是石瓦，叫 slate shingle。Slate shingle 它同样它使用的寿命也很长，几乎是不需要维护。比起砖瓦呢，它比较轻薄耐火，而且还可以回收，所以呢经常是使用在英式或者法式城堡的一些豪宅的一个屋顶。同样呢它会给房子带来一种非常优雅高贵的感觉。缺点呢有两个，一个就是不容易安装，第二个呢就是非常的贵。如果你的房子啊20年还没有换过屋顶，你就正常在沥青瓦的状态之下，那可能最近这几年呢你就要换屋顶了。一般呢换一个沥青瓦的屋顶呢也要在5000加元左右，所以说呢也是一笔不小的开销。在你制定的心理价格啊，或者在讨价还价的时候，千万你要记住要把这个因素呢包括在内。其次我们要说的就是锅炉还有水箱。锅炉呢是用来给整个屋子打暖气所使用的，
或者它有时候也还是包括很多那个换气的功能，把新的新鲜的空气拿进来，把以前那些旧的脏的空气排出去。同样新房次新房一般不存在这样一个问题，因为普通锅炉的寿命大概是在30年到50年，换个锅炉至少也是需要6000加元左右的，所以呢也一定要请记得去询问这些锅炉的一个年龄，并把这个因素考虑进你的一个出价的一个范围之内。水箱的年限一般是从6年到15年不等，水箱的作用是用来加热储存这些烧好的那个热水，换个水箱的价格可能是在800到1000加元左右。水箱的好处呢是在于热水已经烧好了，即开即用，但能源上肯定会略略会多花一点钱。现在很多的新房子采用的是国内的那种热水器，好处呢它是占地面积比较小，节约能源，但是呢它是现开现烧，所以有时候热水出的呢会比较慢一点，而且热水器如果一旦有什么问题要换一个的话，它的价格也是在5000加元左右，还是非常贵的。每两年呢还需要进行一次里面水垢的一个清理，清理一次如果你要找人来做的话大概也要在200加元左右。最后呢我们要看到整个房子的一个排水系统有没有明显管道上的一个缺失，房子的一个排风系统，包括厨房啊卫生间啊，是否可以正常工作。当然有电子壁炉的还要看看电子壁炉能否正常打开，洗手间还有厨房的下水道有没有那个堵塞等等现象，门啊窗啊是否可以自然顺畅的开关，墙壁有没有开裂破损或者是漏水的一些征兆，楼板的间隔之间呢会否有松动的一个情况，前院后院的草坪花草树木啊这些养护的情况等等等等等等这一系列的问题。一个3层的独立别墅几百平米上上下下，对吧，有很多很多的问题，很多很多的注意事项，很多的细节需要你自己去注意自己去把握。也许对某些问题是一些不值得一提的小事，但至少说它可以成为你一个对这个房屋进行一个讨价还价的一个筹码。当然买价方面自然就是越低就越好。我想强调一遍，因为这个房子最后是你自己的私人财产，没有任何物业会对你这个 house 进行一个负责，所以细节方面一定要需要你自己来下功夫，因此找一个好的中介帮你一起出谋划策，一起观察一些细节，补充一些你没有想到的地方，也就是变得非常非常重要。目前来说新房的整体质量较以前的房子而言肯定是会差一些，用料啊这些方面会差一些，但是呢毕竟呢它会包括一些很多全新的一些设计，会丰富我们的生活，会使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的简单更加的方便，新的理念新的用料标准也都会包括在里面。所以如果可能还是建议大家尽量的买新房，房龄10年或者10年以内的次新房这个都是可以，这样一来的话你也不用太担心说屋顶啊锅炉啊热水器啊还有那个 water tank 这些问题，或者说是你可以购买那些全部内部已经重新翻新过的老房子的，这种房子它的特点一般来说它的位置会比较好一些，肯定是位于一些成熟社区或者说甚至是比较靠近市中心，它的外部结构依然是以前的，所以说在质量方面来说应该说还是比较能够牢靠的，而内部呢已经重新的全部做过一个整修，然后使用的是一些新的材料，符合一些最新的政府的一些环保标准呢，也采用一些最新的设计理念，这样的话能够让你的生活变得更加简单。今天我们就和大家说到这里，希望说今天的视频有助于大家会避开一些买房的陷阱，或者说至少说能够让大家了解到一些买房的一些技巧，或者说在哪些方面大家可以就是说进行一个讨价还价，这样一来呢希望大家也能够都成为一些谈价的一个专家。感谢大家收看。